在三鹰出事的那个地方，常常会出现一个男孩子的身影。族人就在想，这可能是一段没有被祝福的恋情。到底是爱还是心慌啊？2011年最原味动人的小品。怎么可能去啊？部落又那么远，还有体力上去吗？阿那要你给人一那阿那阿哥讲，阿那阿哥讲。阿公，怎么开心？啊，找女朋友。阿公，阿公，就不听我的话，那阿哥现在变怎样？一起上大学。一起加油。是爱还是心慌啊？月光，阿公给你的。不一样的月光，11月25号全台温馨巨献。